为了要彻底落实品德教育，昆林县政府便来计算打造190座礼仪廉耻的匾额，也趁着今仔日新学期开学的日子，伫咧全县各中小学来举行结拜仪式，并且推行每礼拜至少一天的品德教育课程。今仔日各校校也配合政策来进行宣导，希望发挥正面的环境教育功能，让学生有好的品德。为着彻底落实品德教育，今仔日开学第一天，县内所有国小就配合县府政策，纷纷拢伫校内挂上礼仪廉耻的匾额。各国小也举办着简单的结拜仪式，让学生亲目睭见证，未来也会开办品德相关的课程。三、二、一，请揭牌。感谢各位长官、各位来宾的莅临。礼仪廉耻就是我们所谓的四维，那礼是规规矩矩的态度，义是正正当当的行为，廉是清清白白的辨别，耻是确确实实的觉悟。希望孩子他知道礼义廉耻它的意义之后呢，他可以身体力行，然后把它实践在日常生活当中。我们重新找回我们就是当初四维八德的一些的想法跟理念。那未来我们在109学年度，我们孩子们一定在我们的课程教学里面会有品德教育的一个领域上面的一个教学。轮北国小配合甲白仪式，也趁着这摆机会，让学生上台表演，除了会当带动气氛以外，更是会当让品德教育融入学生的生活当中。希望借由今天这个活动，那养成小朋友存好心、说好话、做好事，那建立一个良好的一个社会环境。为了将礼仪廉耻的观念伫全县落实，甲白鸡师要邀请包括社区以及家长共同来见证，希望将这个概念扩大到社会上每一个所在。我论前社区哦，吼，会使讲真侪志工队吼，啊有扫涂骹，啊有这些新手队啊，啊个有咱强庙的吼。这个用志工的精神吼，就是展现出咱传统吼，这个礼义廉耻吼，一个真好展现。跟小朋友对品格的重视，我们在学校除了课业之外，还我觉得品格教育，还有守秩序、守规矩也是很重要的。学校除了爱做知识上的教育，亲像品德和规矩，同款是真重要。虽然讲挂牌只是一个形式，但是相信配合刷落来的品德课程，一定会当渐渐发挥效果，为社会带来改变。记者陈建华、潘祖基、林家伟采访报道。